尘，傲视苍穹，轻浮沉静意从容。云深不知处，天子笑谈中，世事无常，如醉梦一场。看正邪两道，观世间喧嚣，孤一身战江湖，亦不曾将内心辜负。潇洒人间道，善恶都离空，却抹不掉心中伤痕。这一世浮生若梦，纵然与世无争，道不同你在心中，怎奈下岗一旦却成一场空。善恶是非分明，爱恨界限不清，相识就像是一场梦。无奈独来独往，生一病常见桀骜。
错，杨家恩怨何时能了？也曾按捺心思，一直寻一书，也曾撩动你去背着最孤素，如何叫我不在意？又当是风乱笔触，云往我也难禁锢。也曾随心所欲，潇洒做顽徒，也曾呼唤轻叹，纯情太辛苦。乱葬岗上有乱骨，故事如轨道写图，写生活化何来羡慕？努力就喊苦，学习细微是何故？万里不争，不为领悟。我马上就要成亲了，过来给你看看。兄长，我想带一人回云深不知处，带回去藏起来。魏无羡，你若执意要保温家的人，我便保不住你。不必保我，起来吧。对不起，还有，谢谢你。大哥，为什么我当初只不过是杀了一个欺压我的修士，就要被你这样一直翻旧账翻到如今？昌妓之子，无怪乎此。我们到的时候，忘记握着你的手，正在给你输送灵力。此去之中，你对他重复的都是同一个字：滚。你看看这乱葬岗，活人进到这里，连人带魂有去无回，你也永远别想出来。滚！阿仙，师姐，怎么回事？你不是说你能控制住的吗？你不是说没问题的吗？金公子，你冲我来，闻你绝不反抗。金灵，你先把剑收一下。是，我就是有娘生没娘养，怎么样？轮得到你们来管教我？魏婴，你给我听好，好好护着江城，死也要护着他，知不知道？阿娘，父亲还没回来，有什么事咱们先一起担着不行吗？不回来就不回来，我离了他难道还不行了吗？魏无羡，你说过将来我做家主，你做我的下属，一辈子扶持我，永远不背叛我，不背叛江家。我问你，这话都是谁说的？凭什么？你凭什么不告诉我？蓝曦臣，我这一生害人无数，杀父杀兄杀妻杀子杀师杀友，天下的坏事我什么没做过，可我途途没有想过要害你。一纵执着名列三寸，文雅天心火有诸多不忍，白玉洞小醉解得冰冷，难免知情人知情事万千问，盖世威名恨不得斩尽眼前宵宵，一骑于身中轻于狂草，只愿清醒换作乱破却无人知晓，断路折枝也要唱到出鞘。妙手回剑一朝日落，不巧能幸免，艳阳烈焰再多煎熬，一世灰飞烟灭。天王流派狂欢声八仙，可有谁泪如桑烟？纵然兵符不如怎敢越人数，纵然天地皆然无处放神骨，一将梦回莲花谷，醒来往事留不住，心动受挫如何宽恕？纵然人前人后万弄有权术，纵然欺世盗名何尝不歹毒，不择手段出神武，机关算尽太孤独，谁又知我真正面目？都笑我是糊涂，大智若愚封藏处，一问三不知谁肯出。任你发尽千遍，此心难束缚。那笑哭的也曾顺着土生物，一夕曾经一花湖，连着花灯却不复。不言天成慷慨一副，侥幸贵宗敢阻，舍日作仙渡。东周观天向下，恨仇风如土，寒心太久人有数。
说出，寄托悲欢喜怒，到头来各有所属，可却只好闭眼再度。蓝湛，蓝湛，你把绳子牵一下呗。为何？赏个脸，牵一牵嘛。好。情未决。